萝卜丸子这样做香甜软糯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白红青蘑菇去皮擦成丝，放盐抓出水分，肉末炒香，加冬菇粒、生抽、蚝油，撒点葱花，炒好倒入萝卜丝里，加一勺方薯粉、胡椒粉，一点萝卜水，抓匀后搓成丸子，上锅蒸10分钟，撒点葱花就可以了。